来，你听好了啊。听到了吧？这台车在踩刹车的时候，车轮发出吱吱的异响声。前2天我去 4S 店检查，4S 店告诉我说需要更换刹车片，报价800。我心想800，你还不如去抢，然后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我刚好有时间，咱们就自己动手更换刹车片，特别简单啊，注意学，以后去修车就再也不怕被坑了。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只花了40块钱。接下来咱们就来动手更换它。咱们先拆掉轮胎。轮胎拆掉以后啊，咱们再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下面的这颗螺丝啊给它拆下来。接着找一把起子，插到这个洞里面，往外撬，让翻泵回位，就可以把翻泵抬起来了。来，你过来看啊，这个是刹车翻泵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翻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开就能转动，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。这个呀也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啊，咱们把旧的刹车片给它拆下来。把里面这个也给它拆下来。好，刹车异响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刹车片上全是这种硬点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刹车盘磨得有一道很深的印子，在这个位置，怪不得刹车会异响。其实这种硬点啊，用砂纸打磨一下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但是4S店却让我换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不过咱们新的刹车片已经买回来了，咱们呀也给它换上去。你看，这是新的刹车片，咱们呀给它装上去，把这两边的凸起啊对准这个凹槽，然后给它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把里面这个也给它放进去，最后放下分泵，装回螺丝，再把螺丝打紧，最后装回轮胎。好，车子前进顶。好，左边的刹车片已经换完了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一下。好，右边的也换完了，但是啊还没完，接下来这一步非常关键。咱们换完刹车片以后，一定要上车打火，踩急脚刹车，把刹车踏板踩硬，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你看刹车踏板已经踩硬了，到这一步刹车片算是全部换好了。接下来咱们试一下踩刹车还会不会响。如果一会儿不响的话，老铁们别忘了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挂档，起步，走，松。踩，松，踩，看到没有？刹车异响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你学会了吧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